是去年10月30号民众党的联合造势大会，当时参选议员的学姐黄静莹也号召选区支持者到场，其中包括前竹联帮成员小寇。学姐，我们不买人过去啊，是提前约好的，他到我们的那个经纪公司来找我们，然后叫我们过去他那边帮他站台，帮他站台啊，他只要喊什么，我们就在下面来。黄静莹。当天下着暴雨，除了雨衣之外，小寇强调他们上百人都穿着长袖，就是要避免露出刺青。我们都穿长袖啊，不然就故意遮起来。他要求他站台，他没有要求啊，就是怕他这样不好看，还要帮他考虑到。因为我们是兄弟嘛，那毕竟露刺青在那个场合不太好。去帮忙站台的有没有很多是，譬如说有刑事前科的？都是啊，几乎都有啊。上百名小弟愿意力挺学姐，原来是堂口大哥和黄静莹有交情，只是当选后黄静莹却直接切割。他都没有啊，下次一下都没有来参加聚会一下，来过我们，那么诚恳。他上选之后就连理都不理，连跟电话都没空，感觉像过河拆桥一样，帮助完他就觉得不需要我们了。去年珊珊在选举的时候，我这边也没有动员任何的车辆或是人员或是等等的情况去参加造势，所以我不太清楚他的爆料到底从何而来。学姐形象清晰，却被爆料动员黑社会站台，民众党与恶的距离一一浮上台面。三立新闻何孟哲、陈庭儒台北报道。